衣裳上哪儿？捡起来。怎么又是最棒的？还有掉。啊，掉的呀。还有掉。嗯，捡起来，弟弟去。妈妈做饭中。对，慢点端，走。妈妈，我吃烧饼。吃什么呀？烧饼。给个小爱心呗，爱你哟。嗯。拿筷子夹多。给俩后面盘，那盘太小了。味道怎么样啊？味道怎么样啊？一半。朵呢？这烧饼掉渣，接着点吃啊。谁给买的烧饼啊？妈妈。奶奶。奶奶。对。奶奶买，对，奶奶也买的烧饼。奶奶给谁买的？奶奶，我买。对，这烧饼得多嚼会儿啊。来，把烧饼放上，把烧饼放上啊，下次吃，要不吃太多胃疼。又端着走，哎，去吧，端厨房的啊。妈把这擦一下，再给你盘盘啊，都是你哪掉的烧饼渣。这是什么呀？昨儿你吃的呀？幼儿啊？胡萝卜。对，胡萝卜。又吃的什么呀？你吃的什么呀？白菜。嗯。这里都是什么呀？虾。虾。这个。那这是小河虾。那么可怜。